时候啊，其实第一个就是说你的舌尖的地方太前面了。因为我们讲的时候，我们如果说起头的地方是像我们以前教的贴糖果的位置的话，其实是不碰到门牙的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吸上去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说整个舌头的体积啊，这个舌头全部都要压到这个牙齿里头去。好，那我如果现在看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你后面是空的。对，所以这个就是，好，你再用力一下，这样子就比较好一点了。像现在这样就好一点。可是因为你好像左边比较没有在使用。对，你应该吃东西的时候左边比较没有在用，所以你左边的舌头力量就很弱，所以你像现在又松掉了。对，所以这个要常常去练习。那好，有时候如果说你可以用一只手把它压在系带上面。对，像如果我这样子压住，你的力量就更弱了。对，但是舌根会比较容易推上去哦。如果我用一只手这样子压住的话，你有没有觉得舌根比较容易上去？对，所以有时候你如果练的话，偶尔也是可以用手先压一下。然后顺便这样子练一下，就是舌尖，像现在舌尖就力量就比较差一点。所以你练的时候有时候还可以，你看我这样压住，你好像舌头就比较或舌根就比较容易上去的感觉嘛。好，然后练的时候尽量再把它有点拉开的感觉，就是有一点点把这个系带拉一下。对。推它会有点痛。